还玩？你妈妈到我家里问问，快别再网吧玩，快滚回家去，废物！你来嘛，通宵，我给你续费。今天有活动，女仆陪玩，两个一起优惠20，一起。只要心中不怕，别说父母来抓。天王老子来了，我也不怕。我不管你了，这寂寞的夜，孤独的雀巢，点一杯，去迎接这热火朝天的夜晚。铁铁，你真的不来了吗？让我这回忆与你相伴。可恶啊，你怎么如此的无情，我的铁铁，你出卖了我，我如此的信任你，你却这样对我，但我的内心还是把你当作我最好的帖子。给我转50块钱好不好？钱不够了，放心，我不会出卖你的。我跟我妈妈说，你不知道我在通宵，我说给我网费是怕我在外面挨饿。我妈妈已经来了，我看到她了，我觉得还能跟你说几句话。你听我说，我的账号是然后咱假装掉线了得了。